欢迎来到清雅故事会，点个订阅吧。小伙子李三原本是个货郎，只是这2年年景不太好，大家连吃饱饭都困难，生意惨淡的他决定另谋出路。生意做不下去，他干脆回了老家，用这些年的积蓄租了几块地，安安心心的做起了农夫。其实他也是个苦命人，幼年丧父，与母亲相依为命到14岁，母亲也病故了。他先是吃了1年百家饭，受尽冷落与白眼，最后村里的刘老伯看不下去，向他伸出援手。老人家卖了家里唯一1头猪，把钱递到他手里，让他出去混出个人样再回来。李三哭着给刘老伯磕了一个响头，带着一腔热血离开了家乡。只是外面的路千难万难，他的钱很快被人骗光，最后吃饭都成困难。他饿得头晕眼花，想要到包子铺讨个馒头吃，却被老板踹了2脚，让他滚远点。他忍着痛，流着泪，无力地坐在街头。一个乞丐大叔看不下去，将碗里唯一的半截馒头给了他。李三狼吞虎咽吃完，暗暗发誓，一定要混出个人样来，好报答帮助过自己的人。他先是去了码头找事做，可惜人太瘦没力气，老板没要他。他又来到酒楼，酒楼老板嫌他破衣烂衫臭烘烘，影响了客人食欲，也把他轰了出来。李三漫无目的地走着，最后还是乞丐大叔收留了他，好歹不用再以天为被，以地为床。他与一群乞丐睡在破庙里畅聊人生，竟发现原来大家都是有故事的人。其实谁也不想当乞丐，可他们又没有一技之长，大多还身体孱弱，只有当乞丐还算安逸，勉强能养活自己，还不用想那么多事。等到夜深人静时，乞丐大叔将李三推醒，示意他去外面。李三打着哈欠出来，就看到大叔在望月兴叹。他告诉李三，其实住在这里的乞丐大部分都有劳力，只是他们选择了安逸，失去了斗志，想要浑浑噩噩地过一生。可这又有什么好的呢？人生一世不容易，若是有那个本事，就不能只想着好吃懒做，人要向前看，最起码得过正常人的生活吧。大叔说自己年轻时家乡遭了难，感觉自己忙了半辈子，结果一场大水让家业尽毁，同时也冲垮了他的斗志，沦为一个伸手讨要给人赔笑脸的乞丐。有时为了一口吃的，与同伴像狗一样抢食，有时为了贵人手里的1文钱，被他们当猴耍也在所不惜。一个人若没了斗志，又想得到利益，就会变得没脸没皮。我不希望你变成第2个我。大叔说。于是第2天，原本想加入乞丐队伍的李三咬了咬牙，继续出去找工作了。几天下来，终于有一个老板肯雇他。老板是开饭馆的，店面不大，就是2口子年纪大了，需要找个伙计来帮忙，薪资不高，倒也包吃包住，主要是活不多，很适合正在长身体的李三。几天下来，李三做事情笨手笨脚的，而且人还不灵光。好在老2口得知他的身世后，对他很包容，于是便手把手地教他做事和待人。半年后，李三终于能独当一面，帮着东家把饭馆打理得井井有条。其实他刚开始做事的那几天，曾经打过退堂鼓。好在东家没有答应他的请辞，他去找乞丐大叔，告诉他自己太笨了，做事做不好，还累得很，不想干了，乃至被大叔劈头盖脸骂了一顿，他才自知理亏，坚持做下去。如今他有了靠自己双手挣钱的本事，感觉走路时腰杆都挺直了不少。他隔3差5就会买来好菜好酒去孝敬乞丐大叔，与大叔一起住的乞丐都算着日子没再出去乞讨，而是等着他来，好蹭吃蹭喝。大叔悄悄劝他莫再来，不能惯着这群人，否则以后赚的钱还不够他自己花的。李三却不以为然，他喜欢被他们吹捧的感觉，很受用，只是荷包有些捉急。他是一边痛苦一边快乐着，沉浸其中，无法自拔。直到有一天，有人将一个布包交给他，他打开一看，竟是乞丐大叔乞讨用的破碗，里面放着几块碎银，不多不少，正是他赚钱以来孝敬给他的数目。李三发疯似的跑进破庙，有几个乞丐立即围过来，看见他手里的破碗，两眼直放光，钱就这样被他们哄抢了去。李三看着这一幕，才真正明白，有些人的真心
确实是用物质换来的，一旦没了物质供应，他在他们眼中将什么也不是，甚至还会变成仇人。他抱着乞丐大叔的破碗一路哭着回了饭馆，至此以后，他再也没见过他。他用自己的方式教会了李三看人，沉淀下来的李三仿佛一夜之间就长大了。他不再去破庙，有乞丐来找他，他也推脱不见。时日一久，乞丐们也骂累了，觉得从他那里再得不到任何好处，便不再来了。李三又做回了自己，每天勤勤恳恳干活，直到老东家几年后过世，老伴被女儿接走，这个店被盘了出去，他才不舍得离开。半路时，他拉开包袱找衣服御寒，发现包袱里多了10多两银子，他顿时感动不已。这个包袱只有老东家的老伴动过，他平时虽对李三很严厉，却总在暗地里默默为他付出。李三的衣服破了是他挑灯补，李三的被褥脏了是他偷偷洗，李三生病没吃饭，是他熬好肉粥让老伴送。李三数着过往的种种，终是忍不住落下泪来。他思来想去，最后用所有的积蓄置办了行头，成了一走街窜巷的挑货郎。因为他为人实诚，又善于言谈，大家都喜欢找他买东西。他的货单里有不少好东西，便宜又实惠，每到一处就会引来好多大姑娘小媳妇前来挑选。他之所以决定走街窜巷，一是不愿再为人做工，怕离别时伤心难过；二来嘛，他要边赚钱边走到老东家老伴所在的县城去，他要去报恩。他在老妇人女儿家不远处租了间房子，每逢有啥好东西，他都会送些过去。虽说老妇人和他女儿从来都不会白要，但只要离他们近，他就觉得自己不再是孤家寡人。这些年，他也时常会寄东西回去给刘老伯，而且他还学会了写字，经常给老人家写信报平安。又过了1年多，老妇人因病去世，他披麻戴孝以义子的身份将他老人家送上山。如今年景不好，他的心事也已经了，于是便想回村去陪伴刘老伯。他卖了货单，数了数为数不多的银两，一路归心似箭。刘老伯得知他要回来的消息，每日都会去村口等他。有人笑话他，说那野小子都出去5年了吧，这么久都没回来看过你，看来你那头猪是打了水漂喽。你懂什么？刘老伯生气道，我的这条命是孩子他爹救回来的，不要说1头猪，就是2头我也舍得。再说了，这孩子不容易啊，没有多少本钱，又没有什么靠山和背景，他在外面该有多艰难呐！就算他2手空空的回来，只要身体健康，就是最大的福气了。大不了以后我养着他。呵呵，好大的口气哟！一把年纪的孤家寡人，你靠什么养他哟？你不要别人养就不错了。刘老伯一听，白了那人一眼，不再理会他，干脆走开几步，去田埂边等李三去了。远远的，他看到一个长得很像李三他爹的小伙子从村外走来，刘老伯赶忙上前几步，待确认是李三了，随即露出缺了1颗牙的笑容来。此后，李三便住在了刘老伯家。旁人看着李三不仅起了新房子，还从财主手里租来几亩地，刘老伯更是换上了新衣，这可把他们眼馋得。有人甚至上门来讨要以前对李三的师范之恩，李三也不同他们计较那时的不愉快，能帮就帮。只是这些年的经历让他看清了人性丑陋的一面，他也有着自己的底线，不再一味的付出。不过大多数人都是真心喜欢这个变得有出息的小伙子的，觉得他很有担当，懂得有恩必报，是个有大出息的人。只有少数自己过得不如意，还横竖看别人不顺眼，嫉妒别人比他好，又自己不肯努力的人，总会无缘无故就来挑李三的刺。不过李三也懒得理会他们，只管孝敬刘老伯，过好他们自己的小日子。这天，李三同往常一样起了个大早，玉米地旁边的那块地，蔬菜长势喜人，就是草又长出来了不少。他早饭都没吃，扛着锄头就下了地。他正专心除草，忽然听见旁边的玉米地里传来一声痛呼，他不由得握紧了锄头。只因前2天有几个村里的妇人进里面偷玉米，被他发现后，居然还反过来骂他小气。他们中有几个在李三小时候没少指着李三骂扫把星，甚至还把自家狗碗里的饭倒给他吃，害他被狗追得满村跑。
那样的耻辱，是李三一辈子都忘不了的噩梦。如今他们不问自取，李三自然不会惯着。他蹑手蹑脚来到玉米地里，正准备抓他们一个现行，可转了一圈也没看到人，倒是在一处地上看到了一些干草。他正疑惑，就听见有人喊，说是一个男的摔到田里去了，头扎进了泥巴里，快憋死了。他立马扔了锄头，沿着玉米地旁的田埂往下跑，果然看到一处水田里，一个男人倒插在泥巴里，双腿不停地晃动。那地方可是一个泥潭，田主人插秧时都故意避开了那个地方的，这人好巧不巧的就刚好栽了进去。李三费尽九牛二虎之力，在邻居大娘的帮助下把人拉了上来。他赶紧用手去掏那人嘴里和鼻孔里的泥，那人这才能大口呼吸，缓了过来。大娘建议他把人背去前边的池塘里洗洗，还说要不是自己早起过来摘菜，这人怕是就要交代在这里了。李三说了句做好事的好报，大娘您是个有福气的人。一句话把大娘夸得心花怒放，忙帮忙扶着，帮着把那人弄去了池塘。随着半塘水变得泥泞浑浊，李三顿时看清了那人的真面目。他顾不得满身的泥，猛地跳下池塘，抱着那人痛哭道：大叔，我终于找到您了。我嗨嗨，刚好路过。真巧，大叔来了就别走了好吗？我给你养老送终。臭小子，终于长大了呀！两人抱头大哭，确切地是李三一个人大哭，乞丐大叔只是无声落泪，轻轻拍打着他的背，惹得岸上的大娘愣了半天，才明白其中缘由。一番交流，李三这才得知，其实乞丐大叔这些年一直跟在自己身后，看着他一路摸爬滚打，成长成为了现在这般顶天立地的男子汉，他很为他自豪。他原本不想与他相认，但又实在忍不住想看着他。发现有人偷他的玉米，大叔干脆就扯了几把野草，在玉米地里给自己铺了个床，帮他看护。昨天就有人来偷玉米，被他装野猪叫给吓跑了。今日一大早，他刚准备出去找点吃的，哪知骑猛了，才有2步就崴了一下脚，发出声音被早起除草的李三听到。他怕拖累他，于是想悄悄离开，由于脚疼，又加上他时不时的回头想看看李三，就没注意脚下，摔进了那个泥潭里。要不是那位大娘及时发现他，他只怕就这么不光彩的去了，想想都觉得尴尬。最后在李三和刘老伯的极力挽留下，乞丐大叔同意留下。三人很快搬进新房子里住，虽不说大富大贵，但也不用为吃喝犯愁，这便是人世间最平淡幸福的生活，充满了浓浓的烟火气息。没过多久，李三的姻缘也来了，娶了隔壁村长家的女儿，虽有些急性子，但也是真的善良贤惠。两人育有一子一女，孩子白天就让2位老人照看着，夫妻俩则同心协力，退了租来的土地，用积蓄买了属于自己的地，就这样过上了富农的快乐生活。随着年景变好，李三又成了一名货郎，如今日子好过了，2位老人也能安享晚年了。他们均活到90多才无疾而终。李三夫妇将他们风风光光地送上山，大伙儿都夸他们重情义，可李三却说，要是没有他们，我现在还指不定在哪里浑浑噩噩地度日呢，哪能有现在的美好生活呀。大伙儿都笑着直点头，在羡慕的同时，也在暗暗决心，一定要将自己的后代教育成像李三这样重情重义的人。喜欢清雅的故事就点个订阅吧，下期再见。